最近你如果经过中山地下街，你会发现一幅长达20公尺的人形画像，它带着诡异的眼神盯着路人看，旁边还有一连串健身房的标语。这不是广告看板，而是法国艺术家的作品。他把自己变成《格列佛游记》的主角，观看路过的民众。健身房的标语是要反思现代的审美观。巨大的人像呈现出奇幻的氛围，非常有趣哦。热闹的中山地下街突然多起一张长达20公尺的人形画像，巨人就像是趴在地上，用布满血丝的眼神瞪着路人看。这是法国艺术家弗朗索瓦·马卡东的自画像，把自己比喻成《格列佛游记》的主人翁，看着渺小的路人来来去去。当他把自己的身体放得这么大的时候，那相对来说，我们这些在地下街走动的人们就变成了小人。那他故意透过像这样的方式，有点像插画，有点像动漫的风格，然后他让大家就是比较接近他，同时又感觉到那样的荒谬。巨大的画作旁留下这次展览的标语 Look and feel your best， 这串标语是健身房常用的口号，代表你可以拥有完美的身材。艺术家也希望借由他诡异的眼神反思现今社会的审美观。除了巨大的自画像，他还在地下街的两面墙壁放上自己的各种头像表情，有的夸张大笑，有的充满不屑，就像恶作剧一样对着路过的民众做鬼脸，呈现思想以及意见表达的自由。他故意设计他自己的头在那边转动，其实他也是就好像他自己本人的在那边滚动一样，让你觉得其实你分不清来他清楚他究竟是在耻笑你还是在跟你开玩笑。他故意透过这种很模棱两可的方式让大家去感受到他对现代社会的讽刺。马卡东跟着巨人一起探讨美的定义，也呈现他幽默有趣的一面。